香港的命运从来都和紧密相连。在新中国七十年的历史基础，特别是国家改革开放四十年的发展历史，香港始终与国家共发展、共繁荣。习近平总书记在会见香港、澳门各界庆祝国家改革开放四十周年访问团时，深情指出：“四十年改革开放，港澳同胞是见证者，也是参与者，是受益者，也是贡献者。港澳同胞同内地人民一样，都是改革开放伟大奇迹的创造者。”国家改革开放的历史，就是香港、澳门同内地优势互补一起发展的历史，是港澳同胞和祖国人民同心协力一起打拼的历史，也是香港、澳门日益融入国家发展大局、共享祖国繁荣富强五大荣光的历史。我在新时代国家改革开放进程中，香港、澳门仍然具有特殊地位和独特优势，仍然可以发挥不可替代的作用。我们相信并热切期待在林郑月娥行政长官和特区政府的团结带领下，香港社会各界一定能够更加积极主动助力国家全面开放，更加积极主动融入国家发展大局，更加积极主动参与国家治理实践，更加积极主动促进国际人文交流。我们相信并热切期待香港同胞一定会继续在坚守一国之本、善用良知之力中有更多的获得感、安全感、幸福感，与祖国人民一道共同书写既要把实行社会主义制度的内地建设好，也要把实行资本主义制度的香港建设好的新时代宏伟篇章。